中国有个漂亮女生跟男朋友同居3年，从来没有卸过妆哦。那么结果有一天她卸妆了，满足她男朋友的好奇心。结果呢，这个卸完妆的她马上变成了大神，清纯可爱正妹，一秒变身无眉大妈。您相信他们是同一人吗？中国网美化妆技术惊为天人，靠一张卸妆棉就能让美女变成路人。中国一名女子与男友交往3年，却从来没在男友面前卸过妆，直到有一天男友忍不住好奇，要求一睹她的素颜。没想到一卸妆，可爱女友竟然变成肤色不均、脸色蜡黄的大妈，让她气到发抖。不止中国，多年前南韩也有一名女子3年天天带妆上阵，上节目首次卸妆吓坏主持人。高超化妆技巧堪比画皮真人版，卸妆过程更令人啧啧称奇。脸颊贴胶带，高挺鼻梁式可拆式，眉眼小女人竟然是男儿身。同样正妹变路人的故事，网络上流传多种不同版本，虽然是真是假不得而知，但鬼斧神工的妆法确实让人大开眼界。三立新闻徐少贞报道。